一夜之间，唐王朝已经变天。李渊的二儿子李世民在杀了两个同父同母所生的亲兄弟之后，又将李建成和李元吉的十个儿子全部斩尽杀绝。此时已经掌握了长安城内外的绝对军权和政权，在屠刀之下，连李渊这个当父亲的也感觉到了内心的震撼和恐惧。他非常怀疑李世民很可能会趁机杀了自己，于是为了保住自己的性命，下令召见李世民，他要向这个儿子认输。李渊在见到李世民后，强忍失去两个儿子的痛苦，让李世民走近抚摸着他，叹气道：朕最近才觉得一直以来恐怕是冤枉你了。李世民在发动了一场惊心动魄的政变后，面对李渊早已在无所畏惧，但据后来《资治通鉴》中却记录了李世民当时一个异于常人的反应，那就是世民跪而与上辱，嚎啕救之。那么李世民为何会做出如此怪异的行为呢？这或许与当时一种古老的习俗辱翁有关。据史料记载，中国一些少数民族孩子刚出生的时候，父亲会模仿母亲哺乳的行为，加强他们与孩子之间亲密的联系。李世民在做出杀兄弑弟的极端事件后，面对李渊，他聪明地选择用这样最原始的行为，希望最快地拉近与李渊的情感连接。